爆了，那切了，来了，干啥？待续前缘。王没切过来。点怎么说？点，群秒点就行了。点。你杀位了吗？我杀位，把我杀位了。宝宝没换过来。啊，没换。你认识什么臭龟叔啊？哦，不是，哦 ，GIF 的宝宝没换，没换。GIF 没飘出，直接为提琴，有思路的。两零波还好。宝宝最起码能站得住，又是个超快，超快，又比我快，不同意。上把没结账了，哎，怎么没出鸡蛋？顾到了，好的好的，哎，可以上一下。哦，法器也没出。你不要死，他这把应该换了，你法器金一把。我觉得地府金一把好一点。我要罗吗？不罗啊，直接干就行了。挂队长，哦，地府被封。队长快死了，我觉得得挪一把，得挪一把。他地府一手，还有手，他还有哦，不挪扛不住，他可能要去换虚名，他一排虚名。妙，三千金掉，妙。点他那个五号秒，宝贝全杀女儿就行。你自己拉了是吧？我自己拉，我没技能啊，知道吧？顶，那你没技能顶要不要不？拉嘛，拉起来了。我舍了，我操，怕死。因为不用点药也没事，这回就一个两个零波输出还好。他肯定换了，换是他肯定换的。我操，秒化身都秒两千，你真厉害！这逼速度还比我快，知道吗？还要舍了，应该舍出来了吧？嗯，舍了。他零波神就比你快。那得罗还是得罗罗罗收益大？我只比一个人慢，没事。这把罗收益不大，他有心愿。谁裸？下巴也不用裸，直接金吊射出吧。他们对面血量很强，来秒到我。我只剩下那个光，那叫提气啊。地府的撬了吧？无聊。那能贴啊？我们都满血，会贴。不好说，还有那么多虚名。秒过去，没有，他换的虚，他那个什么不行，换了俩，换了啥？只有15号可以秒。他直接换宝宝了，他不跟你嘻嘻哈哈。那个特性，这是闪现，那特性。哎，没有打他女儿吗？点女儿了，我点女儿的，我罗了。啊，你罗吧，三千你挂小死亡给队长吧，好吧，宝宝拉我队长，继续秒就行。谁拉你？好，三千有人拉我，你不用管。三千宝宝拉我。嗯，我的宝宝应该能拉起来。我操，这么屌的！黄冲了他是。神经病，你知道吗？他是。我操！这地方没了我了。还有慈航。挂中啊！挂中啊！超凶，铁气的，他妈还能铁，我操！你要翘了吧，你再铁。地府死，地府。还好，那林波城还有一把飞机。
化身死了，舒服。还有四行吧，行了。速度比他慢，起不来，起不来。咱们化身比地府快吧，这把。嗯。可以化身拉地府。化身拉地府，地府还让我队长，我拉个龟速啊。小小你拉也拉龟速，秋爸爸自己拉起来秒就行了。 3000，你把续命秒。他要死的，等一下，他包死的。他现在肯定不死啊。他现在肯定不会死。嗯。要说用技能的啊。用技能拿的。用药，用药，有风吸用药。我打女儿，这奋斗肯定要留着，他不会用大招。 我起来了，我要死，这把亏啊！我要拉出来的话，哎，我宝宝绿了，我操！人死了！你妈！只有这个地府都 OK。 三千，你宝宝拿和尚，和尚还原那个拿药拉3000，3000你还原队长。我自己拉了，再拉一下试试。拉吧，我出归宿了。贴了四号是吧？感觉没了。他有金汤路。哎，我宝宝输出来了。输出来了吗？你拉出来了，他归宿拉出来。你宝宝应该是神的，拉出来就是。 哎，这个死了，这两个破血的，我操！还有战役啊！你秒不死我吧？你拉和尚吧，和尚拉3000，还阳蓝天，小小你直接再拉个归宿出来吧，你秒一下。没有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只能拉起来换续命，换死对面队长的，对面队长肯定是归宿拉的吧？应该，他不可能告诉了吧？ OK，我拉谁？拉队长吗？拉和尚，拉和尚，拉和尚。那和尚地府怎么还阳啊？下把再拉，没事，你拉我就行，我先要续命秒死，下把再说。那要的呀，但你毒药63的话，他163出了。他肯定是慢宝宝拉石头岭的。你 A 拉 B 拉不起来，他树林飞了直接，对吧？ 这样还好一点，那你归宿拉3000，还阳蓝天吧，啊，你续命拉一个吧，化身可以用药拉一个呀，化成拉药，对面不会用再换吗？换也不一定换得死。拉小小，有他出163了，化成人拉小小，拉什么？我最后一个，你拉地府，你拉地府，我最后一个局长拉地府了。对，龙宫拉地府，换了死了。 那没办法，放血没办法，跳了。有轻伤，没有起来死不了。速拉的，那我也起不来。哎，可以。高速拉的，你起来了应该。高速拉你就起来了。你还有一个九转是吧？没了。我操，你都带点啊？我带4个了呀。用完了呀。带5个吧。我2-2两把强拉自己。 对不对？这把要拉到这呀，带5个好的。没要了，我操！这怎么飞出去全死？他血量也都残了。对啊。哎，这把地府可以出归宿了。地府拉个签嘛，他没有归的。然后你那个龙宫宝宝贴在队长嘛，只能这样了。贴感觉贴不住，我们归宿可能贴不住也得贴。 因为女儿这把应该死了，没了。他死了，他肯定死了。这个逼，换他反正不换，狂换续命，没有别的。又不了，我操！然后两个人死了，没了，没药了，没药了。
可以出12000的血，1500多的防，扛不住。我操！